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读书时间。我们今天继续读《拥有一个你说了算的人生》，活出自我篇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。我的口头语是，这是个问题。Question：我的口头语是，我也不知道。这也是我内心的真实写照。我这种真实的心理想法能改变吗？Answer：回答。我也不知道，这是一句特别值得品味的话。品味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意味深长。最容易看到的是，这很真诚啊。不知道就是不知道。不过深入一点看，深入一点会看到，如果它是你说的最多的一句话，甚至可能是常在交谈中说的第一句话，那么这句话就像一堵墙，在切断沟通和探索。为什么会切断沟通和探索？我猜有两种可能。一，你无形中以为完美的自己应该什么都知道，而不知道是一种羞耻。也许在你的家庭中，或者你童年时，总有人要过度询问你，要知道你的想法，这让你有被入侵感。于是你要用“我也不知道”和“我真的是不知道”这样的两句话来抵挡入侵。我也不知道是给对方说的，而我真的是不知道是说给自己的。也许第二种可能性更大，一些。如果是这样，那你就应该意识到你是多么讨厌别人的入侵。你可以理直气壮地拒绝对方。我们的确常常在关系中、人生中不能做自己，缺少自己说了算的空间，因此变得被动、消极，并且可以看到很多朋友发现自己说的很多话，只有别人能记住，而你自己却记不住。如果我们在关系中说得最多的话是不走心的应酬的话，这也许可以说明我们在最初的关系里、童年时的家庭里不能做自己，而总是要围绕着家人的意志转。当我们这样做时，显得被动、消极、心不在焉，看上去有些不好。但请你看到，这其实紧扣着我们这套书的主题，拥有一个你说了算的人生。这是因为在最初的关系中，不能自己说了算，于是就把自己藏起来。藏起来是为了保护自己，也是为了等待合适的时机，再去争取自己说了算的机会。所以别恨自己的消极，要去理解他，给他以拥抱、耐心和爱。最后我想说的一句话是，别着急，我们才刚刚开始。认识自己、成为自己是一条长路，你那些重要的疑问可以一直留着他们，不急着寻找答案，不急着立即改变，而是不断地从各种角度去理解他们，这是一个宝贵的学习过程。好，下一个问题 ,question。我的口头语是，没办法，我太懒了，哪来那么多时间啊，还有，算了，明天再说吧。说自己懒，这大概是一种自我蒙蔽，假装让自己可以获得一种不让自己失望的状态。这样的状态我意识到是有问题的，该如何解决呢？ Answer， 回答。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想我们可以形成一个方法论，也就是我们是如何保护自己的自恋的。懒看似是因为惰性，但其实是不敢去尝试，因为尝试意味着我得去做选择，
然后我被暴露了。如果遭遇挫败，就意味着我是没有能力的，相对于我是懒的，我们更难接受的是我是不行的。因为懒意味着，假如我勤快了，就能把事做好，所以懒惰是给我能行留了空间。这是一个关于自恋的深度问题。罗振宇提到，解决的办法之一就是去行动，因为行动必然会打破你想象中的自恋，同时又发展了你的真实能力，从而增强了你的真实自恋。好，我们今天先读到这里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吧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